在我们道场四处在讲道，这是不分的哦。因为五教怎样本同源，他就讲这段话。他说，在他求道之前，他看的圣经的意义，他其实只看到皮毛，他只看到皮毛。那求道之后，才真正了解到，哇，耶稣圣人他当初就是这个圣经里面的那些记载的内涵，他才真正的去体悟到，哇，原来如此。他求道前知道那个都是皮毛，他都是字面的意义而已，他没有真的没有深入经藏。哦，所以说才说读破千经万典，你没有迷失一指点，你看的其实都是皮毛。因为所有的五教经典，全部的经典，五教经典全部都是在怎样，在印证我们的三宝行宝。各位浅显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些不同的经典，因为我们有求道，所以你一定看得懂他在讲什么。那你看可以看到他的经藏，就是说看到他的内涵在讲什么。那你越看你会越有信心，为什么？五教经典无非都是在印证我们的三宝，都没有离开我们的三宝，没有离开我们的三宝，所以一定要经过名师指点。所以就说呢，任君聪明过严明，不遇名师莫强求。就算你在